有所成就的人都从最重要的事情做起，而且一次只做一件事情。界定使命是企业家的任务，而激励与组织人力资源是领导力的范畴，二者的结合就是管理。时间稍纵即逝，无法储存，时间才是最短缺的东西。管理者最重要的能力就是用人能力。明天总会到来，又总会与今天不同。如果不着眼于未来，最强有力的公司也会遇到麻烦。目标实现的时候，不是应该庆祝的时候，而是应该重新定义目标的时候。组织的功能就是要让平凡的人在一起做出不平凡的事情来，所以管理不是管理人，而是领导人。没有反对意见就不做决策，并不是只有高管才是管理者，所有知识工作者都应该像管理者一样工作和思考。对组织负有责任，能影响组织经营成果的人就是管理者。如何才能卓有成效？时间管理，聚焦贡献，发挥长处，要事优先，有效决策。企业不可缺少的是效能，而非效率。效率是以正确的方式做事，而效能则是做正确的事。经理人5大核心工作：设立目标、任务分派、激励沟通、绩效评估、培育人才。有效的管理者不做太多的决策，他们所做的都是重大的决策。领导者应该是引导属下做正确的事，因为领导才华是以领导者做事的成果来判定的。有效的管理者在用人所长的同时，必须容忍人之所短。管理被人们称之为是一门综合艺术，综合是因为管理涉及基本原理、自我认知、智慧和领导力；艺术是因为管理是实践和应用。不能把失败归咎于部下的无能或偶然状况，其实失败是系统存在缺陷的征兆。有效的管理就是关注时间管理，关注系统思考，关注培养接班人。你要雇佣一个人的手，就得雇佣他整个人。管理者就是把事情做得正确的人，企业家就是做正确的事情的人。有效的管理者在用人时，会先考虑某人能做些什么，而不是考虑职位的要求是什么。衰退的最初征兆，就是无法吸引那些既有能力又有热情的人才。企业应该对人的判断力支付报酬，而不是对无过错支付报酬。
今天最成功的商品，明天可能最快过时。创新就是创造一种资源。在一日千里的结构性调整中，唯一能幸免于难的只有变革的引领者，我们无法左右变革，只有走在它前面。变化不是威胁，而应该把它看作机会。我们必须坦然接受一个非常简单、非常残酷、非常严厉的法则：要摆脱困境，抓住机会，最重要的是把资源投注在明日的成果上，而不是昨日的记忆中。对所发生的事感到吃惊是危险的，哪怕是最大的和最富有的公司，也难以承受这种危险，即使是最小的企业也应警惕这种危险。历史书不会记载那些在学校时成绩优秀，但走入社会却一事无成的人。一个人的学习能力才是他的核心竞争力。知识不在书中，书中只有信息。知识更新非常快，知识型员工除非能够在工作中不断学习，否则很快就会遭到淘汰。管理者的一项具体任务就是要把今天的资源投入到创造未来中去。管理是一种实践，其本质不在于知，而在于行；其验证不在于逻辑，而在于成果；其唯一权威就是成就。未来的文盲将是那些没有知识和不会更新知识的人。成年人被淘汰的最主要原因是学习能力下降。专心是一种勇气，敢于决定真正该做和真正先做的工作。有效的 CEO 应该抓大放小。一个有效的 CEO 或高层管理者从不进行微观管理。有效的管理者应该着眼于全局，而不是让自己成为一个全能的领导。授权这个词通常被人误解了，甚至是被人曲解了。这个词的意义应该是把可由别人做的事情交付给别人，这样才能做真正应由自己做的事。这才是有效性的一大改进。若不适当授权，一方面阻碍了下属的积极性，另一方面也容易失去员工的信任。想对知识型员工进行最简单有效管理，只需要记住一句话：让经理人狂热工作的唯一方法是给他们更多的自由和责任。在为管理人员有权做出的决策设定限度时，有一条简单的规则：凡未以文字明确规定划归较高层次管理部门的所有职权，都归较低层次的管理部门所有。如果失去了对人的尊重，开发潜能很可能被理解成仅仅为了组织的绩效而把人视为使用的工具。只有恢复对人的尊重，
才可能真正把人的才能释放出来。他们不是雇员，他们是人。必须学习如何在无权下达命令的状况中管理事情，既不受制于人，也不控制他人。人是企业最重要的资产，管理者必须尊重每一个员工。尊重并不单单是一种礼貌的要求，更重要的是基于这样一个理念，员工才是企业真正的主人。企业只有2种事情要做，一个是营销，一个是创新。创新是否成功，不在于是否新颖、巧妙或具有科学内涵，而在于是否能够赢得市场。要始终有这样一种意识，人们还没有想到的需求是什么？千万不要忘记，创新就是为顾客创造新的价值。创新决定企业生死存亡。唯有反面意见，才能保护决策者不至于沦为组织的俘虏。反面意见本身正是决策需要的另一方案。反面意见可以激发想象力。有效决策要避免2个误区：过分相信经验和过分相信自我。不是寻求意见一致，而是必须找出不一致的意见。不弄清什么是正确的，就无法区分正确的妥协和错误的妥协。企业是创造客户，而不是创造利润。老板要问自己3个问题：我们的业务是什么？我们的业务将来会是什么？我们的业务应该是什么？一味追求利润率，无异于把市场拱手让与竞争对手。价值是我们付出，并且被他人收到的那一部分。决定优先要点的原则是：重将来而不重过去，重机会而不只看到困难，选择自己的方向而不跟随别人。目标要高，要有新意，不能只求安全和方便。你会很惊讶地发现，这世界上有很多事情是可以不必做的，而且也无关紧要。如果你的答案是不做这些事也没有什么影响，你要毫不客气地删掉这些不必做的事情。应当学会说不，不管你是用很委婉的方式还是言辞以对，总之要说不。我们的生命是有限的，我们想要追求的目标和学习的知识是无限的，用有限的生命去追求无限的目标和知识是不可能的。所以，在生命中，我们必须要学会定向，选择和努力同样重要。决策需要熬受痛苦。没有尽善尽美的战略决策，人们总要付出代价。对相互矛盾的目标、相互矛盾的观点及相互矛盾的重点，人们总要进行平衡。最佳的战略决策只能是近似合理的，而且总是带有风险的。
在一定范围内，我们可以用一种资源替代另一种资源，但是没有任何东西可以替代已经失去的时间。富人只需辛苦一阵子，穷人却需要辛苦一辈子。才华本身毫无用处，许多有才华的人一生碌碌无为，通常是因为他们把才华本身看作是一种结果。清理你的人脉，就像清理你的衣柜一样，将不合适的衣服清出衣柜，才能将更多的新衣服收入衣柜。沟通中最重要的是听到未被说出的话。管理是一种责任，不是一种权利。当今企业间的竞争不是产品间的竞争，而是商业模式之间的竞争。预测未来的最佳方式是创造它。